这是一座会通往台湾的大桥，你相信吗？我现在是在福建的平潭，这里是我们祖国大陆距离台湾最近的地方，直线距离只有126公里。这就是京台跨海大桥。现在我们的大陆段已经修建好了，全长1990公里，能直通到北京。未来这里会延伸跨过台湾海峡，直达台北。这也就意味着，如果我在平潭这里自己开车，只要1个多小时就能到达台湾了。然后大家看这个桥啊，这也是世界上最长的公路、铁路两用跨海大桥，上面跑的是汽车，下边跑的就是高铁，所以高铁也会直通台湾，那可就更快了。估计坐高铁半个小时就能从这里到台北了。怎么样？大家希不希望这一天早一点到来？然后这座大桥也是世界上施工难度最大的跨海大桥。那为什么呢？你看我这头发就知道了，这里的风非常大，吹得我眼睛都睁不开。在平潭这个地方，全年6级以上的大风超过了300天，我连无人机都不敢飞，就怕有去无回啊。平潭这个地方就是与百慕大三角、非洲好望角齐名的世界3大风口。另外，平潭也是一个非常著名的旅游目的地。那接下来走吧，我带你们好好看看这个我们祖国距离台湾最近的小岛。我先带你们去海边看看。哇，你看这个风，整座平潭岛的风都非常的巨大呀。这里有一个牌，距离台湾最近68海里，也就是相当于126公里。我觉得这个风完全都不止8级啊，简直比南极的风还要大。然后在对面那个方向就是台湾岛了，就是这个方向。但是在海滩的另外一面却没什么风，几乎就是风平浪静的。然后很神奇的，这在海边呢，居然有这么多的火车，这长长的一列啊，望也望不到头。你们看，这一直就通往海边了，这就是真正的通往海边的小火车。哦，原来是为了纪念这个京台铁路。你们看吧，2035年北京到台北，这个是具体的路线图。从北京的南站出发，最终抵达台北。平潭岛比较精华的景点是在北部，所以我们就往北港村的方向去开。现在的天空开始放晴了，你们看这边的海，明显是要漂亮很多。然后你看这海水的颜色，你们看这海面，感觉是不是有很多的漂浮物啊？没错，这个就是蓝眼泪。到了晚上，它们有可能会发蓝光的，大概就是这样的效果。这里还有在海上的风车，你们见过没有？平潭岛的风那么大，当然是要好好利用起来。这里装了几百台的大风车，风力发电规模在全国排名前列，年发电量30亿度，足够500万居民1年的用电量。到中午了，我们看看平潭有些什么好吃的。来到这边了，还有青菜。刚刚这顿吃的还不错呀，才200块钱。那接下来我继续带你去看海吧。这是平潭岛最北部的清风村，海面上有很多的风力发电机，风也是特别的大。其实你就这么看，平潭的海不算非常的惊艳，但是这里却让人非常的难忘，因为这风实在是太大了，吹得让人怀疑人生啊。好啦，这就是平潭岛旅行的大概情况。
那我在福建的旅行还在继续，我们下条视频见，拜拜。